廣東21個城市最好玩、最好食、最出名係乜嘢？張弛一條原創視頻話你知。佛山黃飛鴻葉問詠春拳，順德餘生正過北海道，粵菜起源喺呢度。江門梁啟超陳皮不離口，飲啖靚茶潤潤喉，叫醒中國向前走。清遠雞上北京，周總理叫佢未婚雞，尼克松食完唔想搭飛機。湛江炒粉係招牌，出水芙蓉全紅嬋，食碟炒粉攞金牌。梅州圍龍屋煙麵配娘酒，嗌係客家言，千年文化香火燃。東莞瀨粉最爽口，記得加隻燒鵝髀。林則徐虎門燒煙震天地。惠州羅浮山蘇式都埋單，一啖荔枝三把火，不辭長作嶺南人。潮汕三座城，潮州最老，揭陽最大，汕頭最後生。飲茶嚟潮州，鳳凰單從700年味道冇改變。汕頭牛肉白粥配生醃，食嘢最緊要新鮮。揭陽普寧腸粉好大碟，乜都可以撈埋一碟。肇慶七星岩食啖果蒸粽，龍母廟裝住香，砂糖桔認真香。茂名冼夫人巾幗英雄第一人，黎化州飲骨紅，化痰止咳顯神通。中山點解叫中山？皆因出咗孫中山。石岐乳鴿脆肉丸，一家大細最啱玩。陽江18子菜刀劈生蠔，南海1號古沉船，古董多到數不完。韶關丹霞山拜一拜陽元石，食碗豬腳粉神仙都企唔穩啊！珠海董明珠格力電器唔執輸，行路過澳門祝你盤滿缽滿。河源萬綠湖湖水供香港，五指毛圖鷹嘴圖究竟邊隻先係圖？雲浮古有禪宗慧能，今有蔡廷街，19路軍保家衛國最光輝。汕尾文化好豐富，有閩南，有客家，有潮汕，天上有雷公，地上海陸豐。深圳有隻企鵝仔，你的好友已上線，揸住比亞迪，外地人好揾食。廣州最多好嘢食，2000年歷史最悠久，1800萬人口嚟咗廣州就唔想走。